我的天哪！太他妈快走！搞拐道，刚得了哦。就在这个位置啊，已经到这儿了，手还在外头，手还在外头。这女的扯又扯不开，然后下头这儿有人给她拿这个绳子，但是她这个。对，到慈兰老人家那个门口了，那你晓得这是人家名咋来的？你晓得呢？帮我家来吃头见的嘞，帮我家来一样的嘞，快到哪里来？就晓得这应该依靠俺家的房呢。别打哈子，别打哈子，别打哈子，那个是垃圾。三大桥地道8口已经开了，马上这水都过来了啊！该跑的赶快跑了啊！看看那道口那边，那是这里是张灯小学，水位还在持续上涨，已经快要没过屋顶。我们正在执行第4天的搜索任务。啊，南围学子2楼马上就要进水了，1楼是这样的了。啊，我们的房子马上都看不见了，这样的嘞。